小宝贝听故事。糖果森林的忧伤树。在甜蜜芬芳的糖果森林里，有一棵特殊的树，名叫忧伤树。它的枝干结满五彩糖果果实，却无法分享快乐，总在夜里低垂枝叶，滴下甘甜的泪珠。其他树木和小动物从未见过这棵树展露喜悦，纷纷好奇为什么忧伤树总是垂头。一天，小狐狸露露进入森林，发现糖果碎落一地，树下飘着哭泣声。露露鼓起勇气走近，轻声问：忧伤树，你愿意告诉我，你为何流泪吗？忧伤树抽泣道：我羡慕你们每天在阳光下跳跃，却不知我是谁的依靠。露露想了想，摘下一颗红色巧克力果实，用树叶包好，递给树干。她说：每当你感到孤单，就有一口糖果，回想自己曾安抚过的小动物。你不只是树，也是他们的港湾。忧伤树第一次细细品尝，泪水夹杂蜜香，化作微笑。从此，忧伤树学会与自己对话，在孤单时，先深吸一口森林清新空气，再回想曾经的付出。悲伤如同夜露，随住黎明蒸发，而曙光中树果更加晶莹。糖果森林因而更丰富多彩，不再只有甜腻，还多了一分理解与同理，让每个树与动物在情绪中彼此支持，找到新的平衡。